大家好，我是幸福咖啡机的小妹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迪朗奇全自动意式咖啡机以及飞利浦 Sieco 全自动意式咖啡机的机型比较。那今天要比较的机型都是有奶罐系列的，也就是说一件事就可以冲泡拿铁或是卡布奇诺的咖啡机型。那今天我们在做这两款机型有什么不一样？接下来我们就说明这两款机器冲泡出来的卡布奇诺有什么不一样。那这两款的机器的外观其实就是有些不太一样，然后它那个外观部分的设计，迪朗奇的设计是这样子的设计，然后那个 Sieco 的设计是类似不锈钢的那个材质，然后它们的奶罐的大小，那迪朗奇的大小大约是800cc 左右，而 Sieco 的大小大约是500cc， 它们的水箱是差不多相似的，大约都是有1600cc。那我们这边就直接按一个键就可以冲泡它的那个拿铁或是卡布奇诺，然后因为这个罐子是卡布奇诺的设计，所以说它的泡泡会比较多。那 Sieco 就没有区分了，它就只有一个罐子，然后就是直接按这个键，它就可以冲泡所谓的卡布奇诺。因为卡布奇诺跟拿铁的差异就是说它的泡泡的那个状况奇形。那卡布奇诺的泡泡就会比较多，因为有些人就是比较喜欢喝那个泡泡的那个绵密感。然后拿铁的话，它就是牛奶比较多。那我们现在这样子就看到说，他们冲泡出来的那个咖啡，那个卡布奇诺的那个泡泡的那个状况。那他们就会先冲泡泡，然后再冲咖啡。那现在那个 Sieco 是还在加热中，然后这个是迪朗奇，它可能的速度可能就比较快一点。它现在是冲泡它的那个卡布奇诺来，然后这是 Sieco 的。它迪朗奇已经冲好了哈，这是它的那个卡布奇诺，那Sieco还正在冲泡。其实这个机器很方便，只要按个键，你就可以喝你的喜欢卡布奇诺或是或是拿铁的咖啡，真的很方便。你不需要自己在那边用，或是在做些什么很复杂的动作。家里的长辈啊，或是说家里的爸妈也其实都会操作，你只要按个键，真的很简单。好，这个是 Sieco 的，它虽然比较慢一点，不过可以看出来它的那个泡泡啊，真的还蛮厚、蛮绵密的。我们再等它一下。好，它已经冲泡好了。可以看出来，真的它的那个泡泡真的是比较绵密一点，还可以看出来有3层，因为要给大家看得出来说那个咖啡拿铁冲出来的情形啊，就特地用这个透明的杯子，比较能够看出来。那这个是迪朗奇冲泡出来的卡布奇诺，然后可以看出来那个 Sieco 冲出来的卡布奇诺真的比较厚，而且它有3层的那个渐层的感觉，所以这样看起来还蛮疗愈的齁。那其实就是可以自己喝个咖啡啊，这样子慢慢享受自己的生活，其实是很好的事情。那这边就是介绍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